直播里面会有敲碗款直播，然后还有四款新款，然后跟这一个新的小香风的软 Q 娃娃鞋，这个蛮舒服。然后它这个里面，我先让大家看一下这下面的地方，下面的地方它这边是比较软 Q 的，然后你可以从这个地方可以看到形状，侧边可以看到它有点就是这个另外一个凸凸的这种 QQ 垫。这种穿的话就是会比较舒服，然后你走久我觉得试穿上面很 OK 之外，它还很轻，然后上面的颜色啊是我满意的那种，有一点点奶茶色，然后有奶心色，然后配黑色，然后它这个最新的款式。然后呢我现在身上这个穿的就是套装式的白长裙，中间有开叉，然后我往后退穿一直身给你看。然后因为我今天要让大家混搭一下之前上周的新的单品，然后穿搭给大家看，等我一下哦。这个小香风的小娃娃鞋，我今天一直穿给大家看。然后呢，我这个裙子，我想要搭这个麻花的皮带给你看。因为它是全白色的，那我之后会搭配其他产品。我想让大家看一下，因为有点微老清风，有时候我觉得全白有点太白，想要一个重点的话，我就很推荐这个。然后卖场里面有很多种皮带，那我最钟爱就是这个麻花款，因为我觉得它有一点设计，它其实也蛮舒服的，然后蛮轻，不会让你觉得搭配很有负担。然后加上如果有一些长版的、上衣你觉得有点松的，那你可以把这套在外面，然后又卷进去，也很方便擦衣服，要看你自己搭配起来的感觉。然后往后退，你们可以看一下形状跟我的新款的鞋子。然后呢，我要搭配是这个上周的，这个是套组的，它下面配的是一个长裙，用绑的，非常美，然后是很漂亮的丛林绿，然后绿缎光的。那像这种款式啊，这种不挑人，那你下半身可以穿短裤啊、长裤啊、牛仔裤都 OK。那我先示范这个白裙，我想要让你看一下这个颜色有多美。它是有点像这样子，有点蝴蝶袖的。这个如果你本身啊就是自己喜欢比较松一点点的感觉，你可以直接就这样穿。那如果小个子来讲的话，然后你比较原生的朋友，会建议就是袖子还是要稍微折一下调整一下。我先让你们看一下完整的感觉，色就是会很漂亮。然后我现在用这个，不好意思，皮带的部分啊，可以扎进去。那你们看一下这个皮带，然后我会稍微扎紧一点点。就一般我们上班族最爱搭的西装裤啊，或者像我这种下身裙，扎跟不扎的感觉。新款的棉麻的外套，然后这款还是真的棉麻的成分比较高一点点，然后摸起来是很舒服的。秋天到了，是不是西装外套就要来？所以第一个主打的这个就是棉麻的这个外套。那它旁边这个地方，它是有做这样，有点像撞色，可是它不是，它是近看的话是直纹的，
然后你很细看的话，其实有细的灰色跟米色的这个植纹的图案，然后翻起来的时候就是会长这样子。那我们往后推，让我们看一下效果。内里这样，就搭一下。那一般的话，如果我穿像这样的衬衫嘛，你会觉得好像这边松松的。这个的话，我就会全搭，整理一下下。那因为它是有点字领，就稍微拉一下，把这边拉平以后，往后面。示范，因为这个外套啊真的很好用。然后如果里面只穿 T 恤或针织 T 恤那种，然后搭牛仔裤也会超好看。所以我们叫休闲感的那种西装外套，秋天必备。OK， 然后我把这个脱下来，让你看一下完整的它的这个版型。然后搭配这个棉麻，这样棉麻它真的感觉就会比较慵懒感。然后呢，这个我现在就是可以让你看一下完整的，它还有一点点垫肩，可是它不会很明显。然后版型是像这样，有点微直筒感觉，非常显瘦，也会很好搭配。休闲一点，你就可以搭配像这种球鞋式的单品，可以直接简单搭，就是等于有点全市通勤的那种套组，就很方便。然后你通勤的时候也会很舒服，就是很简单的棉麻单品，然后再球鞋，就走路也很好走。下身的白色单品我没有穿安全裤，然后卖场上都可以加购，所以都不用担心。OK， 然后往下走。这一款是刚刚是比较休闲的，然后另外一款这个是雾蓝色的这个西装外套，它会比较合身一点点。那我想要配的白色的单品让你看一下，因为它就会整体看起来比较成熟，然后比较女生一点点，因为它是有点这样合身的。那我本身穿起来是感觉版型是偏小的，所以如果你们喜欢的话，尤其胸围比较丰满啊，或肩膀比较宽一点点的朋友们，会担心没有直接往上拿一号尺寸是完全没问题，因为它这边是完全做沙漏式的那种收的方式，所以看起来很显瘦。那往后推，因为这个比较 lady 一点。OK， 这个新款，我配这个新款啊，它是有点那样子，这边是有种有点马蹄式勾的方式，这边金属也很细，细节也是很精致。然后另外呢，它这一款很可爱的地方是，它这个地方是做小圆方，旁边的地方都是圆的，但是它整体是方形的，因为我觉得这个很显小脚，就是脚画。如果你常会觉得自己脚比较宽一点点啊，的朋友这一款可以参考。那尺寸上我自己试的话是正常，然后搭配的话是很漂亮的杏色，而且很轻。然后一样，我都很重视，因为我们通勤女孩都一定要做捷运嘛，走的路比较多，所以它里面这个地方你们也可以看到是比较软 Q 的，所以走久也 OK， 不用担心。
才会有的新的。之前有找那个 Jamie 款的这个比较圆啊，可是旁边是圆的，可是扁的。然后这个地方有做一个镂空造型的这个太阳眼镜，很时髦。这个我很少可以找到像我们这种圆脸的。然后你这个地方有比较有角度，还有这两边比较宽的朋友，很少可以找到像这样子，就是扁方的。因为像这种款式啊，通常这边比较宽的朋友，或者这边比较方，就会看起来怕会看起来方方方。可是这一款我觉得很 OK， 很推荐给你们。就是如果想要找这种太阳眼镜，想找这种太阳眼镜，可是呢太阳眼镜因为怕会这两边，你可以看到它刚好在颧骨的外面，可是它又够轻，然后是小的，因为有的做太宽就会变撑不起来。可是这个真的完全很好，随便谁都可以戴，就是我如果可以撑得起来，你们也 OK。然后它很可爱，然后它侧面你可以看到它这边是镂空的，就很可爱。然后它整个版型看起来就是会比较帅帅的。那如果喜欢 Jamie 风，就这种比较小巧的方形的眼镜可以参考，下周才会上哦。OK。再来是，哎呀，我那个号称最舒服的颜色对比，我就查了一下，就是那文章，一般也有几个对比色，我很少试。那它其中有一个是粉色配，灰色，就大家都知道，还有一些特别的颜色，白的配蔚蓝啊，就是我都很常，可是我没有试过这个，所以我就是找了这个上周的单品来试，橄榄绿跟卡其，听说号称是十大颜色里面看起来最舒服的，所以我就试了以后发现还蛮惊奇的，因为看起来只是有点大意思，可是它又很舒服，那我配给你们看哦。今天配的这个是那个已经上了快要两周的棉麻裤，这件落地棉麻裤非常舒服，你只要试过的朋友都会觉得，就是我觉得 CP 值真的很高，然后加上颜色我觉得也蛮特别的，它这是米卡其，然后它会有一点点那种老钱风的亚麻原色的感觉，可是它有一点点带一点韩系感，就会比较颜色比较清新一点点。因为我好像推你可以看一下那个裤型，然后后面是松紧带的，然后等一下配这个绿色给你看，这个东方人必备的绿色可以参考，因为看起来就是立刻，我等一下穿上你就会看到，从画面上就会明显穿绿色啊，不是薄蓝色，有些颜色穿起来就是整个皮肤会看起来气色比较好。光泽感，我觉得像这种衬衫，不管长袖短袖都很适合台湾，因为台湾真的闷闷热热的，会一路延烧大概到11月底左右，然后大家才会稍微哇真的变冷的感觉。所以中间的话，我觉得像这种平常上班啊通勤都会觉得舒服，然后遮到一点点阳，然后还有点微微的透视感和光泽感，就有点微抛光的感觉。颜色其实比我想象中的配起来更好看，就它其实蛮柔和的，你会觉得想橄榄绿跟卡其真的可以吗？但配起来真的还蛮漂亮的。然后它远远看你会觉得，其实我觉得它有点偏大地色系的感觉，然后应该这个绿色
虽然都是大地色，你看配起来其实蛮时髦的，看起来蛮亮的。色的杏米杏色的钩针，这种披肩式的，它看起来很像外套，但它其实是披肩。然后我想要让你们整体看一下这个混搭，大地色系简单的入球了嘛，所以这样混搭有多好玩。然后你有点冷，快要有点凉的时候，或是你比较怕冷气没有，现在出门啊去办公室什么有点冷，你就可以带像这样单品，好看有型又轻。你等我一下。基本上是有点怎么样钩针式的，你把它当成披肩，然后你看它的渐层色其实很 cute， 就很好搭。其实米杏色它里面还有黑的、灰的，然后你可以自己搭配自己想穿的颜色互相混搭。然后它这个还可以直接这样勾起来，那它下面没有扣起来，所以它不是外套。然后等一下再示范另外一种穿法。Okay， 摸到后面以后，你可以看一下后面的形状。往下穿喽。上风的这个背心呢，目前还没有穿过这个米白色。然后我上周有公布，就是在就是社群跟大家说，因为最近真的很多朋友在询问，所以我们有加定加大款的，就是有这种 pre size 的尺寸。那这个基本上胸围上面都写的蛮清楚的，所以一般的话，就是原本的尺寸就可以了。然后如果你胸围比较丰满的，你问他们还你可以参考加大尺寸。那加大尺寸的话是数量比较少，因为是另外定制的，所以如果喜欢的话，不要数量，知道吗？然后，蓝色现在还目前有现货，喜欢的朋友赶快加进脚步下单。然后这个是白色的，我往后退，让我们看一下我配置今年流行的这个深车线深蓝色的牛仔裤。那我这个你穿多次，我再给你看一下它的那个短型，它非常的显瘦。白色的细节，它裤子很可爱。那你摸到的话是有一点分量的，质感还蛮不错的。
超好的，所以我想说秋天的让我们看一下，如果是我的话，我有这些单品的话，我混搭我秋天的单品都不搭，那一样就是这个背心的两组都穿给你看，这个呢是刚刚我穿第一套的全白色的套组的背心，然后后面会有这个造型，然后它是短版的，它材质很好，很舒服，然后有分尺寸，上下身都可以分开购买，所以不用担心。然后下面的话，我配的就是，刚我从一开始接触到现在的不同颜色的，还有米卡其色，然后白色跟黑色。它这一款的棉麻裤子舒服必带，就是如果你尤其是你臀部比较丰满的朋友，然后喜欢有点落地宽阔的感觉，这件真的很赞。然后往后让我们看一下整体的感觉，然后一样，它腰间就是松紧带的。是另外一组的亚麻原色的，那我也用试给你看，它风格完全不同。如果两件都有试，我觉得它氛围真的不一样。那这个的话，我觉得在女生一点点，可是它也是偏慵懒休闲的，只是它会比较短一些。另外一款就是真的偏帅气，然后我现在穿的原色给你看。它就会比较亚麻质感，所以身上穿起来的话会比较亚麻感，就有点粗粗的感觉。然后它的材质是聚酯纤维，它整个上面颜色啊，我觉得做的很漂亮。反正我们都有拍那个照片，所以可以跟让我们参考。它会有点米色，那配白色也很 OK。我等下扣起来给你们看，它就是会真的比较帅气。那长度的话大概到这个地方，那你就照原本尺寸选购就好。然后裤子部分上面都会有，它这里有裤子，然后你可以一起混搭。然后它的短裤也可以配你上面的针织都可以，一整组套组我觉得很好用。这种感觉，两种氛围真的不同。那这款背心的长裤的话，我们就常会这样扣起来；可是短裤的时候，我常会把这个是打开，然后里面配个条纹 T 啊，或条纹针织去搭配都 OK。有背心啊，或是短袖针织也都可以自己去做搭配。上次我穿过它整个套组，然后压下身去，那这款下身比较合身一点点，那我觉得它曲线非常美，然后我就搭配一个，就是针织，之前都没有试穿过背心针织，那我先让你看一下我整个裙子的圆形，然后可以看那个臀部地方，因为我臀围到95，所以你可以参考我，因为我臀围算宽，那我觉得它整体看起来就是偏就是，非常修身。那注意高腰的位置，因为它偏高腰，所以很容易让大家觉得版型偏小。
介绍的这个针织呢，它比较特别一点点，它是旁边背心里面挖孔，然后它的这个材质我觉得不错，它是那种钩针式的。我把这个拿下来让你们看一下，然后它的脖子的地方啊，它是做比较合身的，所以基本上像我就给你头发放下来再套会比较好套，所以它侧边是比较性感的这种大背心。那因为那个大背心就看你有没有喜欢，可是我现在配的你看，就是我觉得会有不一样那种慵懒的氛围，那我喜欢的朋友可以参考。然后它版型是比较长一点点，可以盖屁股，所以我就来搭配这个裙子。有些朋友啊，就是你穿了以后你觉得尺寸是 OK 的，露出来也 OK， 可是有点还害羞的朋友，就可以推荐像那种长版针织，就可以让你轻飘飘的这样配上去，也不会太有分量，所以整体看起来是很有搭配性的感觉。然后搭配着给你看。因为这个地方它的小，我想让你看一下侧边，它是有点挖空的。那如果上班族像半身那个西装裙，你会觉得好像有时候看起来比较正式一点点。那你想要看起来比较 sporty 啊，或是看起来我就会比较运动一点点，城市感就是比较时髦城市感的话，这一款就可以这样推荐针织配西装裤，让整体感就会再慵懒松弛一点点。然后我会搭配一个就是家里的简单的棒球帽，看起来就会，就会比较休闲一点点，然后有点小小时髦。那个球鞋式的，可以自己搭配自己家里的球鞋。简单家里的就可以搭配。那种简单单品啊，家里的你就可以，有时候不想要化妆或干嘛，你就可以戴自己的棒球帽啊，然后针织。那像我这个，你也可以扎一半，这样子，就还蛮时髦。有时候你。如果上那个，我知道现在很多公司礼拜五或礼拜三是可以比较穿便服日的，你想要轻松一点就可以这样打扮，然后又不想化妆就可以戴个帽子这样。然后往后推让你看一下整体感，你看一下注意一下臀部啊，还有整体的形状。那如果可以接受像这样挖空的，一点慵懒一点性感的针织，就可以参考这款。是个最配起来最和谐的不同的色系，其中一个就是粉色配灰色，它看起来是会就比较朝气的感觉。那这新款的有点像奶油衬衫的棉质衬衫，它这边 本身你可以看它的袖口，然后肩膀地方啊，还有那个领口地方，它做比较挺的，它棉加去的纤维，所以它看起来整体会比较挺一点的感觉。可它其实是轻薄，所以穿起来不会热。那我往后退，那基本上这个的话，我都会爬上奶油衬衫穿。那像下面穿这种紧的，我就会推荐大家可以直接这样稍微整理一下，折一折，然后直接拉在外面，然后你配个紧棉单品啊，或者是牛仔裤、西装裤都 OK。
个粉就是还蛮有朝气的，想要看起来比较减敏感的朋友，粉色可以参考。很简单的搭配，就是比较欧米感，有点宽松的这个，我觉得这个我都觉得很就是很减龄，那看起来真的很有朝气。我就会现在稍微年纪稍长，就会喜欢有一点点这种颜色比较亮一点点。然后同样搭配，我们就是比较有安全感的搭配，那就推荐你说灰色，等加灰，然后等加白 ，OK。介绍西装裤部分，这款是上段有介绍的，它是卖非常好的这个九分西装裤，九分西装裤一直都是我们的招牌，它是一样的松紧带的，然后高腰的，然后臀部这个地方有放宽，你可以看一下它的垂度在臀部的地方，然后档也是够的，可以看一下它的垂度，然后我搭配新款的衬衫，它这款衬衫呢，细近看一点点摸不感，可是它真的不明显。然后它是很时髦的那种宽直纹，那我们往后推，让我们看一下。衬衫，然后我把这个地方收一下。会很适合通勤的哦，衬衫，近看材质。等一下还蛮凉快的，我觉得很适合台湾。然后我把它扎进去，让大家看一下，它是稳的。感觉，让我们看一下，我往后推，你们可以看臀部的地方。示范另外一款的，灰色。
简单的背心针织，在你介绍很多次，然后最简单的回色，让你看一下整体感。然后往后退一样，它版型其实是一样的，后面一样是松紧带。穿了外套，真的是，我觉得还要一下下，然后因为挡风，如果骑车的朋友或是藏在外面，地区不一样的话，比较冷的话，你可以自己先架。那基本上像我们通勤的朋友，最怕什么？就一上车就冷，像这种东西就很好搭，然后很轻，然后它搭配性很高，像很怕细肩带洋装、细肩带朋友，然后小可爱想要单穿，可是又觉得有点拍死，就可以直接穿这样。那我等一下把这个烙起来，让我们看一下感觉。这个你可以直接绕单一边。全部有点凉的时候，你可以两边都放。其实我觉得它就是很像围巾的披肩啊，就是综合体。我往后面让我们看，我真的超爱这种单品，因为如果像出国的时候，或者坐一些交通工具，然后坐高铁的时候很凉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揉起来又可以稍微当枕枕着，很好睡。然后平常的话，挡挡风、挡冷气风很好用。那往后退，你们看一下整个型哦。OK， 这种小小的单品，真的会让你造型很加分之外，然后可以很有实用性。那明天晚上10点后就会一起上架，那有问题的朋友都可以跟我们。然后明天一样会提供直播清单给大家，然后我去下面介绍。这个吊带裤已经就是应该卖超过500件了。这款呢真的很好穿，很凉快之外呢，然后很显瘦。那尺寸的上面呢，尤其高个子的朋友，我会推荐直接往上拿一个尺寸，因为想要让你们慵懒感。那我重新搭配原因是因为这件真的太受欢迎了。那目前呢 S M L 全部都现货，喜欢的朋友直接去下单，马上可以拿到。那收完的话就是等一下预购。那因为秋天又来了，我
想说让大家可以感受到，就可以拿自己原本的单品，有些朋友的话可以搭配衬衫、条纹的啊，或者一字领的啊，都可以。那我自己最喜欢的话是这种针织的，因为我觉得看起来第一个减龄，然后可以利用到不同的单品、不同的质感，然后再来就是看起来，我觉得看起来会比较气质，有点纯欲感，因为你会觉得很舒服啊，这个人看起来会比较干净的感觉，然后做一个层次的，然后它旁边这个地方会有点松松的，会比较有慵懒感。那往后推，让我们看一下我穿 X 号的感觉。那有问尺寸问题的话，都可以问我们。基本上我穿 S 号，因为它这个吊带裤啊，那像这种阔底裤这个地方啊，连领裤通常这个地方要做松，松才会看起来瘦。但是瘦的话，如果你要看起来瘦或长的话，你裤长一定要长，所以这款它的裤长比较长一点点的。那我现在穿的这个平底球鞋会稍显对我来讲的裤长会短，长太长一点，所以基本上这一件我都是直接搭麦当里面的一个厚底名牌的球鞋。或者 Air Force， 然后或者是厚底的那个博客，我也会这样搭，就看你们自己喜欢的感觉。那我有看过，客人们是搭那个马丁鞋，我觉得搭起来也蛮可爱的，就看你自己个人的风格。那比较保险的话，我就自己啊，我自己搭起来最顺的还是那种小球鞋，厚底球鞋搭起来就减龄，然后轻松，可以让爸爸走。然后整体让我们看一下，然后里面搭这个针织，我明天会给您上做的新款。还有屁股后面有个加扣带，这种吊带裤还是会让大家觉得会比较轻松的感觉啊。新的这个洋装，它是很漂亮的天丝感，很轻很凉快，很舒服的100码天丝感的码，很舒服。然后下面是做平结的，我把下面裙摆让你们看一下。这一款呢材质很好，有很多类似的，但是这一款的像这样子平结是做这个的直纹的材质，真的很好，然后很挺。如果喜欢那种显瘦然后棉码，就是看起来比较无腻感的，很推荐。那我现在先穿拖鞋给你看，就是凉拖鞋。分量感比较重，所以它价格高一点点，但是它的 CP 值就跟你说到还是会觉得，我觉得还是蛮 OK 的。然后它凉快简单，然后重点是我觉得蛮显瘦又有设计感。那它侧面的地方是做斜切的，我再往后推给你看一下，看一下斜切 ，OK。
细肩带，它是个很漂亮的，我叫秋末，可是这个颜色真的很美。然后如果到时候凉一点点，可以搭有点就是木耳边的，然后薄一点的，内搭式的衣服都可以。然后之后还可以配针织啊，我动动针织，素色的都可以。然后这个肩带又可以调整，后面有做一个开叉，等一下我可以往后推绕一圈让你看一下，就是第一个凉瘦，然后很美。然后再来是我搭配这个，我刚刚介绍的这个新的木耳托，因为它这一款的，我觉得它整体的细致度真的蛮高的，这很简单，不会退流行的这种感觉，有点锁的感觉，细节很好。然后往后推让你看一下，全身上下的色清单明天跟你们说。然后目前嘿 OK 好，就是有问题的话都可以跟我们说。那今天晚上到这里咯，谢谢你们。